美食博主放假休息，逛吃逛吃这一天。Hello， 宝子们早上好！现在是清明小短假期间，我和荣姐夫两个人打算坐高铁去石家庄逛一逛。到了石家庄已经是中午啦，所以我们直接打车去吃午饭。就在网上随便找了一家牛肉板面，没想到店里人还挺多的。这家可以选宽面和细面两种，配菜的种类也很丰富，看着都特别有食欲。然后它的辣椒是自助的。荣姐夫点的是宽面，我的是细面，然后加了把子肉、肥肠和卤蛋。哇，怎么会随便找一家都这么好吃？汤底的味道特别浓郁，面条特别的筋道爽滑。我感觉我的细面会更入味一点，然后他家的辣椒不怎么辣。这个肥肠特别香，里面全是肥油。石家庄特色安徽牛肉板面日子。吃完饭我们就来万象城逛街啦，看看 U儿有什么漂亮衣服的。这件裙子其实还挺适合苹果型身材的，但是完全遮不住胳膊上的肉。这件上衣没有腰的姐妹一定要避雷。我拿的是 L 码，但是腰那里真的特别紧。有没有可能不是衣服的问题？又换了一件上衣，感觉还挺显瘦的，而且面料很舒服。这一套其实不太适合我这样的大骨架女生，但是莫名就很喜欢，感觉很温柔。最后一件都没买，感觉都不是很满意，陪她过来买一双春夏穿的小白鞋。然后我们就跑到优衣库试了一件网上特别火的连衣裙，挂在那里有一种平平无奇的感觉，但是上身还蛮好看的，把头发扎起来感觉会更清爽一点。这件吊牌上标的是299，机智的我去网上旗舰店看了一下，在搞活动，只要199，果断拿下，感觉自己赚到了。逛的有一点口渴了，过来吃个冰淇淋。有没有姐妹猜到这个是什么口味的？没错，薄荷巧克力。我关注的有一个在韩小夫妇，他们特别喜欢吃这个，搞得我特别想尝尝。挺好吃的耶，没有什么牙膏味儿，薄荷的味道正好能中和巧克力的甜腻。这个和另外那个柑橘冰我都觉得一般，但是荣姐夫觉得很好吃，他喜欢吃酸的。全部吃完，然后我们就来原麦山丘买2个欧包回去当早饭吃。真的很喜欢看别人切欧包，莫名的感到治愈。然后我们就转战乐泰啦。我的天哪，乐泰真的人很多，Zara的这个队伍已经快排到门口了。拿了一套只敢在试衣间穿的衣服。这个上衣其实还挺显瘦的，这套还蛮喜欢的，但我其实不爱穿牛仔裤，加上这条裤子有一点小贵，400块钱，没舍得买。虽然咱们舍不得穿，但是在吃上绝对不会亏待了自己。哈哈，买点小面包吃吃吧。有点逼钱，全炫嘴里。救命！乐泰真的人太多了，而且巨热，所以我们就出来了，坐在门口透透气。本来我们是打算就在乐泰吃晚饭的，但是绕了一圈，所有的饭店都要排队，所以我们一致决定回家。有点饿了，浅吃个面包。对了，霸王茶这个新品一点也不好喝，而且我的杯子还不是绿色那个。晚上还是有点冷，我们先回家放东西，顺便换个厚衣服，然后就出来吃火锅喽。这个滑肉看着太带劲儿了，吃火锅必点蛋炒饭。这会儿店里已经没什么人了，所以很清静。老板还送了西瓜，特别甜，特别好吃。一定要点贝贝南瓜拌这个蛋炒饭，老好吃了，老好吃了。好的，吃饱了我们就散步回家啦。那今天的流水账就到这里喽，拜拜。